其他的什么运营啊、撞点打架呀、都卸载了。刚说完撞点，这边就有波撞点，接过来。哇，雷把自己炸倒了。是的，这一波的话是天霸被打了两。GBL 这种圈型直接就撞着防区，看都不看直接往里莽，不过效果还是很明显的。天霸最近两天，这两场比赛吧，接了啊，这个圈型一刷，大家提前进入三圈了。对 对, 对。哎，天霸真的惨啊，这把。哎呀，又掉一个。主要这圈你。他这么切就没有什么特别好待的位，跟这个区域的地形还有一些关系。对对对，你前期 MTV 拿这几个点其实是没有什么压力点，但你这个圈一刷压力上来了，必须。哎，马云龙这位置要打上面了，先打一个。打了个原点的人，这点还有两个。哎，侧边有人不知道。哎，侧身有人不知道呀，黄一鸣这波啊插一枪，没控住。哎，给个折角雷，这个雷漂亮，命中了。哎，看到了。过时间，但是可惜被补了一个。没事，不急，慢慢打。有火的，有火的。对对对，其实对方也很急。有火打这个厕所还是比较方便。啊，这一波被补枪了吗？还是没打过？几点？一打一。啊，哦，没事，我没有人补枪，我没有人补枪。一打一。但这位置有点吃雷，有点吃雷。换点。不急，对方。这位置卡枪了啊！拍肉还是赢下了这波，但是后边 USG 什么时候来的？哇，来的时机刚刚好，八个盒子。嗯，阿姨捡到了，果然让他捡到了，最终还是他的。One Piece。好，这波来吧，这波坑人能不能守住？艾伦这个树挺瘦的，但其实 DK 被打得晕头转向了，也没时间分析对方的站位了。DK 上头玩了呀，这一波是真的是不玩了。哎呦 ，Foxy， 前面还有人。打打瓦还能救啊，两个人，那就看 USG 会不会出来来一波手雷，进去一波扫车 ，GBL 就来了 ，GBL 是挺快乐的呀，是 ，GBL 也来快乐，嗯，打打瓦就一个了，这波 USG 也来了，哇，太快乐了，我就喜欢你们这么快乐，手雷漂亮，一雷双响。这点三清一最后一个。又是大量的这颗雷可以去舔，这个手雷感觉有了，正好它是一个残血。这个坑翻的满面对。对啊，而且 USG Kane 在那个防区里面可以舔空投。太开了吧，互相拉。艺术战了呀。哎呀。枪头。大平地。这没办法呀，这。这你谁能想到？你除了这个 BGP 会这么拉开，这么这个阵线以外，你这富安木感觉自己枪线拉的已经很好了。刺激剂，刺激剂一滴血锁住，再拖一拖，蓝圈 PO 已经进蓝圈了。刺激剂还是被限制的太多了，主要是侧身基本上都会被抓。对，拉的太开了，各种角度枪线。这个时候你就走，我看看劝架的结果吧。嗯，那 BP 还是很难走啊。BP 应该两边 GFY 也到了，牛 Happy 也是等半天了，再想往里进的话，其实没什么太好的机会。我的宋江把男人放倒了，这个雷但是换成手雷将人炸倒了之后，他还有个劝架的机会。Jeff Y 从底部已经摸过来了，这边 BGP 倒了好几个，全边应该是能够清理干净。是的，从中间的话吃到了不少的枪线，这波太难受了。幻神也倒了，还受品言大将军一个。又开始绕回到了蓝圈边缘，自己吃到了不少的伤害。人把了这个车被掀翻之后，他的这个位置也是漏了。哦，这颗雷 ，USG 这局怎么有点大杀四方的感觉啊？这边真的顶不住啊！
高点击安回，但是还是打倒了阿童木，而且萨摩的话也被石器打倒。进去这个点 USD 手里可全是投掷物，五个对付的盒子。是的，他这局主要缺陷给的好啊，他这波往北走了之后，这刚刚的站点是相对比较分散的，这波集中过来他会不会碰到了结果？直接你的吧，直接吃了你的吧，得打两个，这不还要啊？不要啊！找个能停的点下车打的呀 ！USG 十一杀了，一个淘汰了。好，今天这波要迎战。哇，这一发手雷！哎，连续的手雷轰炸，倒俩了。绝对，天际绝对想不到 USG 身上还有多少雷，是绝对想不到 USG 身上应该累计起来还有十多颗。这波车辆先翻。直接一，哇塞，摧枯拉朽，这是什么战斗力？确实没想到是 USG 打出来的。石器来了 ，USG 硬不硬就要看这波能不能接住了。USG 现在处于一个很尴尬的阶段，没想到被炸到了，一线九八了，但是也被还了一颗雷，小鬼被炸倒了，不好说，这波不好说。KDF 也来了，石器的屁股要被掏了。哦，他混了至少两个淘汰，但是这一波就是把人淘汰之后，他这个排名分上来了呀。对，质量淘汰。对他打了的、他炸了一个 BGP 的，然后打了两个、那个炸了两个 USD 的，天路就真的只能看 LTY 什么时候走。啊，这是什么意思啊？哇，直接先把天路淘汰，但是 LTY 倒人了，倒了两个，而且救不了。这波很难呀、我再打了一个，主要是现在这种很多队友会遇事不决就移一下，感觉这个感觉不是一个很好的习惯。那还是